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来开始了解一下 Photoshop CC 2018当中的新的功能。第一个新加功能，也就是学习的功能。当我在这里点击窗口面板，那么在下面的一系列面板当中新加了一个学习的面板，我在这里单击。好，单击之后，这里会打开学习面板。这个学习面板当中主要是包含4个模块，分别为摄影、修饰、合并图像和图形设计。假设你是一个爱好摄影的同学，希望使用 Photoshop 来修正照片的，那么你可以点击摄影。在摄影这个模块下，设置了4个简短的教程，教大家如何调配颜色，如何调整图像的冷暖，如何裁剪拉直图像，如何自定义黑白和如何调亮深色区域。假设我现在希望知道如何调亮画面当中的深色区域，我可以在这里进行单击。单击之后，首先这张图片被打开了，然后它会有一步一步的向导，教你该如何调亮这张图片。比如说我这里点击下一步，它会告诉我在主菜单当中转到图像调整、阴影和高光，并且这里有一个箭头来辅助我的选择。我这里点击图像调整、阴影和高光，它会教我，比如说将这个阴影滑块滑至 45%， 我在这里直接输入45%，这样的话可以调亮阴影，点击确定。接着再按下一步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对图像的阴影的调亮。我现在点击窗口，打开历史记录，点击第一个可以看到调整前的图像，点击下面一个可以看到调整后的图像。如果我现在想返回到最初的这个界面，我可以点击所有项目。这些内容可以说是 Photoshop 里面最常用的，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些功能。这个学习的模块完全是针对 Photoshop 的小白用户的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详细查看一下里面的每一个小的教程。好，我在这里关闭这个面板。Photoshop 除了新加了这个学习的面板，它还新加了一个副媒体工具提示的这样的一个功能。在以前的版本当中，当我将光标放置在某一个工具上的时候，它只会显示这个工具的名称以及它的快捷键。而在新版本的2018当中，当我将光标放置在这个工具上的时候，它除了显示它的名称以及 L 这个快捷键，它还会简单演示一下这个工具的用法。当然，如果大家不喜欢这个功能的话，可以到编辑菜单下的这个首选项工具，然后点击工具这一栏，将这里的使用副媒体工具提示关掉，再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当我将光标移动到某一个工具上的时候，它就和老版本当中一样，只显示它的名称以及它的快捷键，而不再显示这个工具的基本用法了。这个功能的实际辅助作用并不大，建议大家在学习的过程中可以将这个功能关闭。好，本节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观看下节课的内容。